今仔大年初一来看卖啊，阮公司中昼的加菜午餐，啊，叫一包红包，恭喜发财！哦，这乐透的，要这刮刮乐啦，我领班送的啦，我领班包的红包啦，伊每年，逐年拢会包一个红包丸刮刮乐，互阮刮，看卖赢中大奖未？好，即马来看便当的菜色。好，拍开。哦，敢若袂歹哦，正青草。即个是啥物啊？看卖啊，叶子敢若只。我食看卖啊。即个。猪肉啦，什么洋葱、洋葱炒牛肉的、嘛猪肉的款啦，啊无黑胡椒，小可啦，小可有黑胡椒啦。啊，另外这个，这应该是虾啊啦，啊对啦，虾啊啦，这个虾子啦，炸虾卷啦。好，再来看这个。鳕鱼，这敢鳕鱼？啊，是啦，应该是鳕鱼啦。啊，这一个青菜啦。啊，个啥？青椒炒玉米笋哦。青椒炒玉米笋啊。个这，这阮同事只讲猪肉排啦。啊，这应该是三杯鸡的款哦，食看卖。对啦，这三杯鸡啦。看下，甲阮之前迄200块的便当比起来，要怎讲？即、这个看下较食较会饱啦，我感觉即个看下较食较会饱啦。啊，迄个200块看下敢若较食气味个啦，敢若食袂饱啦。伊即个饭嘛是无济啦。啊，伊个菜色敢若较少啦。迄200嘛差不多哦。菜色敢若嘛是差不多啦，无讲较济啦。量分量嘛是差不多啦，哎呀，啊，这个红包，我摕起来看卖啊，刮刮金乐透啦，这等下开来刮看卖啊，看会抽奖未？好，先来开动食饭。好，拜拜。